主席、王院长，我们各位委员同仁，行政院毛院长内阁团队，大家早安。今天本席要关心气候变迁与立法的工作。今年的旱象十分的严重，那么水情呢是相当的吃紧，尤其是桃竹苗地区已经进行第二阶段的限水。我们毛院长也指定水利署应该尽速的规划中长期的水利计划，严格的要求回收水的这个使用。但是除了这些应急的这个治标性的这个工作之外，我们应该要更关切治本之道。那么在本席为了要因应这个旱象，我们在近期之内呢会举办一个抗旱与国土规划的专家委员会专家小组的一个讨论。那么我们也希望在这个筹备的过程当中，行政院也能够尽量来支持。去年我们承蒙我们王院长的指派，我们有五位委员到秘鲁参加联合国的气候变化会议。那么在今年2015年，联合国的气候变化这个纲要公约也将会指定在巴黎会议里面呢会进行一个讨论。那么是特别是要求会制定有具有法律约束力的这个新的协定，各个国家呢也会订出它的减排的标准。但是我们在看到去年国家的这个国内的一些表现，特别是在德国观察 German Watch 所发表的气候变化的这个指数，我们是在其他的国家里面是排在后面的。那么尤其是在能源的政策方面跟再生能源方面是还有很大的努力的空间。所以我们本席呼吁在立法院里面，我们应该要重视两个这个法案。第一个呢就是气候变迁的这个法，那特别是在温室气体的减量以及这个温室气体气候变迁的调适方面呢，本席也会提出一个版本，征求各方的这个联署我们共同来进行审议。第二个部分呢，我也希望能够就国土计划法能够加速来推动。过去我们是针对蝗灾的都更、国土的脆弱度、风险地图都有相当的概念，但是呢，今年的旱象可能让我们重新思考，水资源将会是国土承载跟限制发展的一个基础条件。也就是说，未来的国土计划法应该要特别考虑这些的内涵。第八届立法委员的任期不到一年了，我们希望在最后一个会期法案审查的期间，能够呼吁朝野呢，能够就相关的议题来共同讨论。谢谢。请存委闭函。